WT 沙特大满贯女单32进16。 王曼玉爆冷1-3不敌印度选手巴特拉，止步32强。根据之前国乒的公开规定，女队输掉外战的选手，奥运积分扣除3000分。很多人或许要问，是不是代表陈梦有机会逆袭了？答案是，陈梦收到了逆天大礼，虽然王曼玉之前表现更强势，但实际上领先优势并不大。奥运积分与奖励积分叠加后，本站前领先陈梦1555分。 只要平稳打完本站，王曼玉是可以上巴黎奥运女单的。但是因为国乒严格的输外战扣大分规定，王曼玉丢掉3000分后，反而被陈梦反超了1000多分。陈梦只要自己不输外战，打出自身实力，将站本站后在奥运积分上逆转王曼玉。也就是说，王曼玉很可能冲击巴黎奥运女单功亏一篑。